大家好，今天呢我来到了武汉，明天也在这边主持两场波尔多葡萄酒的大师班。去过国外的朋友们应该都会同意，没有任何国家的酒店能够比得上中国大陆的酒店。我入住的是万达书业华，我没有带相机，但是我想看我能不能用我的助学者的水平，用手机拍出一点点电影感。走。好了，参观结束了，希望你们喜欢。